很多的花友在养花的时候有一个误区，就是想要根系长得旺，肯定是用一些什么肥料，结果是这样吗？其实并不是的，我给大家看一下，这是一盆咱们家的绣球，我给大家拽出来看一看里面。大家可以看到这个根系它相对来说就很饱满，有的话说是不是用了什么肥料，您可以看到哈，就是在肥料比较密集的区域呢，它是不会长根的。所以说花友们千万要记住一个事儿，想让植物的根系长得旺啊，并不是说用多少肥料，要关键点在于哪呢？适当的控水。这个植物有一个特性，就是植物在略干一点的时候呢，它会长根，你给它憋急眼了，枝条上面都会长根，是吧？所以说呢，咱们第一步要做的就是控水，略干一点，干了以后就觉得因为没水了，它就自己找水。然后呢，咱们选择花盆啊，一定要让它排水透气。您可以看，不论哪个大棚也好，哪个养花的也好，它用到的花盆都是这种排水透气的，它跟材质没关系。您可能听说过这么一句话，叫不接地气儿，对，叫气生根，不是说生气了才会去长根，要有一定的空气流通，要有一定的排水透气性，才能够去长根。关键的点在于哪呢？关键点在于大家也要用一份好土，比较松软透气的。你像我们家用到的都是这些进口的泥炭土，现在呢我也有给大家做成包装去给大家进行销售，一包5斤，大概有12升，不到30块钱的价格，不会给大家掺椰糠。那椰糠呢，就是这种椰子壳，打碎之后压成的砖呢叫椰壳砖，这种叫椰壳。椰糠呢就是这种比较细碎的了。它这个东西呢，最早的是在我们园艺行业里面作为一个替代品，它除了便宜，还有一个保水透气之外呢，它就是没有什么的营养一个价值。所以说花友们了解，由于现在疫情期间呢，价格也在飞升啊，这个不是说不可以用，它只是我们园艺行业里面一个替代品，我们更多的都是在使用泥炭土。像这种泥炭土的话会更松软透气，会利于它的根系发育，并不是大家用多少肥料，你看肥料用的多它反倒不长根，好吧。这是花友们，其实养根就这么简单了，控水用土找个盆。好了，我是老花一，养花就在这里，拜了。